我可以吃饱吗？大姐，还不够咱俩吃吗？不够你吃。还有啥？你别这样，二十。行过小周天，念咒加直觉，怎么还小到了？对，我就不想养好了，我吃顿饭就不想好了。他说你玩闹去呢，我就是给你灌的，一点脸也没有。不行，藏好，我这习惯你直面。你咋的？上下这五千年，你可真能长在。哎，你过去问知道。既然水看到底的人真能整，趁你不注意赶紧掉个包。看咱俩谁笑到后面。我从南有窗北，修行在天地间。再缠缠你。来到贵宝地。